大家好，星期得读，今日是2024年7月23号，今日是星期二啦。好啦，继续来到星期二的时间，我们继续跟大家揭露最新的时事。好啦，今日亦都来到农历年是6月18，今年是甲辰年，今年是龙年来的。好啦，现在在大暑入面真是汗流浃背。好啦，我们这节要跟大家揭露是在香港发生的，是路政署工人也罢工的。好啦，那发生什么事呢？话说这些呢是路政署三判的工人来的。好啦，他们呢是被拖欠呢是薪金。好啦，他们现在是组队是去了呢北角政府合署是联合呢抗议的。好啦，那到底发生什么事呢？话说呢是承建了政府大量呢公务工程的这一间叫做宝华建业的。好啦，先后呢是卷入了多项是工程的欠薪风波。好啦，包括呢是政府的大量项目的，例如呢是房协的项目，还有呢港岛路政署的工程，全部呢都有份。香港的工程就是这样的，虽然就是叫做政府工程，但是判了出来是被大判，大判不用说了，当然是跟香港政府有关系的公司，即是所谓亲建制人士。跟着大判严格来说什么都不用做的，直接将它再判出去，被二判三判继续承办工程。好了，所以严格来说真的可以说不算是香港政府的直接工程，但 是直接外判了出去。所以如果这些叫做是外判商卷入这个债务风波、欠薪风波，直接跟香港政府有关系。好了，结果现在港岛路政署的工程三判的工人全部在这里正在苦等，是六月份的薪金还没收到。好了，于是在22号是连同大量的人一起去到北角的政府合署抗议的。真的叫做有汗出无粮出，尤其是现在烈日当空。好了，路政署怎么说呢？路政署就说安排了是劳资双方继续开会讨论。好啦，咁足足咧最少係有成60个咧係工人係等待咧結果。好啦，咁工人咧亦都話俾咧媒體知嘅，話而家咧一半嘅工程人員正在咧罷工噶。好啦，咁全部咧同路政署咧嘅工程有關。嗱，雖然你將個工作咧外判咗出去，但係實際上咧成個項目係等於咧係你政府咧嘅合下工作嚟噶。你總不能咧就話外判咗就係咧。乜都唔关你事，如果样样嘢外判搞掂，唔关你事，咁使乜要个政府啫？其实香港政府咧，系等于喺呢几年入边咧，系搲烂晒块面，系话俾咧全世界人知，又话俾咧全香港人知，政府可有可无，只不过咧系喺度咧霸住个政权啊嘅一班咧恶霸。嗱，呢一样嘢好重要噶，而且咧亦都辐射咧系话咗俾咧中国大陆知。这一样东西正正是中国大陆最恐惧的事情，就是叫做民众觉醒。今天中国大陆的而且确很多人是知道，句句以前就说国家国家样样东西跟自己有关，实际上现在知道了所谓的国家利益只不过是某个人的私人利益而已。好了，看回这个叫做工程欠薪，部分的人呢甚至乎咧，唔好讲六月啦，连4月份啦吓嘅人工仲未出噶。而家咧正正香港就系开始慢慢爆发啊，系中国大陆咧嘅情况。四周围咧基层市民被拖欠薪金，个原因就系呢一啲咧辖下嘅工程承办商开始咧资金咧出现咧断裂噶，可能咧有几个工程度度咧都埋唔到尾，原本咧靠接新单就系、是。接咗新單翻嚟咧，攞到前期嘅錢，就可以攞去咧出住糧先噶。但係而家呢度又爆煲，嗰度又爆煲，跟住咧造成咗咧資金鏈斷裂，同咧中國大陸啊好多
的承辦商的情況是差不多。中國大陸有很多爛尾樓的，大部分呢叫做是封頂先來爛尾。為什麼呢？就是因為根據中國內地的制度，發展商呢在你未做到封頂之前呢是不需要給錢你的，錢呢扣起了。所以絕大多數的爛尾樓就是叫做做到封頂的那一刻，就是正式開始爛尾。因為當外判商收到第一筆的錢，跟著明知不會再有錢收了，所以他們就是會停止工程。好了，今次在香港島被拖欠薪金的工人全部牽涉路政署的港島區的道路維修定期合約，就是說徹底是政府應該要負責的事情。你政府有份給錢出去，錢你懂得派街坊，不是派街坊，全部派給自己人，派給自己人，這些公司錢不知道拿去哪裡，核下的員工被拖欠薪金，絕對是你香港政府責無旁貸的。好了，現在給了一種承建商叫做寶華建築。寶華建築現在是一而再再而三出現這個拖欠薪金的情況。好了，由上個星期開始就是15號，本身已經有工人去到勞工處求助的。好了，當中有大概60個員工是獲發6月份的薪金，剩下還有60名是被拖欠的，全部未解決。好了，於是就是解決了一半，跟著剩下那60個又再去政府合署抗議。好了，事件越鬧越大，其實現在是越來越醜的，跟你政府有關。你政府就說庫房有很多錢，不用怕，我們可以發債，但是你已經開始出現就是核下的外判工程開始出現是拖欠基層市民的人工，其實只不過是等於是跟中國大陸的情況差不多。當然香港沒有那麼嚴重，但是香港開始零零星星小規模這樣開始爆煲，即是說會有不同的公司都出現好像中國大陸公司的情況，跟著呢是經濟循環來的，受害的人呢徹底沒有錢，很多基層市民整個家庭的經濟支柱是崩潰，他們沒有可能繼續消費的。好了，本身就已經夠辛苦了，好了，整個產業鏈是連鎖反應。好了，當四周圍爆發欠薪潮，沒有人願意消費的，有錢都寧願留在身邊，留得少少錢以備不時之需，即是說那個經濟會更加惡劣，因為沒有人願意花錢。好了，那個薪金很多的欠落，差不多加加埋埋有成2000萬。好了，早前也都跟這個寶華建業有關，在這個安達臣道房協的居屋亦都是搞到地盤欠薪的。好了，現在真是大鑊。為什麼這些叫做外判商全部出事呢？就是因為差不多現在香港的私人樓宇單位的工程差不多叫做大部分都停止了，他們這些公司接不到新的工程回來做，接不到新的工程回來做就是沒有生錢，前面欠落那些可能是找不到數，因為牽涉大量的人工。好了，所以就是出現了我們剛才所說的資金鏈的問題。好了，這個惡性循環是沒辦法解決的，因為你現在呢香港的地產商亦都有錢都不會買地，既然都不再買地了，根本很多工程全部停頓的。好了，靠你香港政府的明日大嶼還有北部都會區，到底你是不是可以養得起曬香港咁多嘅工程公司咧？大家想下就知，肯定是冇可能的。好啦，所以啦，其實香港咧，而家係慢慢出現咧中國大陸式嘅嗰一種爆破噶。不過香港係比較慢。好啦，我哋今節同大家亦都係暫時講到呢度，敬請各位記得繼續做好支持六部曲啦，亦都請記得繼續運用免費模式支持我哋。好，我哋今節時間講到呢度。繼續節目之前，先要多谢 Surfshark VPN 支持本台。Surfshark VPN 可以保护你的个人资料被盗取，避免被黑客盗用信用卡。上网可以体验无广告、无弹出视窗、无追踪的网站。
粉碎审查制度可以帮助你绕过政府的审查，隐藏你的网上记录，可以自由访问新闻、娱乐和社交媒体。100个国家3200多个伺服器，可以看 Netflix 和 Disney Plus 不同国家的节目。不限装置。订阅 Surfshark 可以一家人用，几多部手机电脑都可以共用一个账户。仲未安装 VPN 的朋友，记得快点安装 Surfshark VPN， 多谢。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黑池的酒店。我们为了香港人提供一个很便宜的居所。大家刚刚来到英国的时候，其实是很难即时可以找到屋租的。所以我们为大家提供一个廉价的暂住服务。大家可以用一个很低廉的价钱租住。我们的酒店有单人房、有双人房、有家庭房，每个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个短期的居所，只是收一个月按金，大家呢当然最少住一个月啦，所以呢价钱不是很贵的，也不需要带很多钱才可以来英国。为一些经济方面不是那么松动的朋友提供了便利。我们也有旅游包车服务，可以直接由不同的地方接送去到黑池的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直接向我们的酒店负责人联络。